西瓜视频。还看西瓜视频啊？嗯。看谁呀？看西瓜视频。看谁呀？看涵涵还是看爸爸？想爸爸了没有？你看你喝那么多水，这胀了。爸爸帮你洗澡了吧？要不要？啊？明天我们回去了吧？嗯。回农村了吧？回去放牛哦。有这么多牛。嗯。他会养我吗？他怎么会养你啊？你要养它，你要养牛。还有一个狗狗。2个，不止一个。一个不。2个。2个不。嗯。那你回去喂牛了吧？我不会。你不会，爸爸教你啊。我等下。手。喂牛吃了。不怕的，爸爸教你就好了。不读书了啊？读吗？不读啊？不读书还喂牛啊，知道吗？要读书。啊，要读书啊！哎呦，跟大家打招呼，来 ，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我是莹妹妹啊。你说我是莹妹妹。好久没看到爸爸了，来，爸爸捏你好不好？爸爸捏你一下好不好？捏啊，捏，看得到吗？别动啊，别动啊。那你帮爸爸拍啊。这样转过来啊，拿着得了，就这样，转过来这样，拿稳来啊，拍对了没有？拍对了。拍对爸爸没有？拍对了。啊，对啦，真乖。以后你帮爸爸拍吧，好不好？帮爸爸拍视频。来，不对，拍你自己啊，这样啊。好，你别动啊。来给爸爸。哎呦，这样就好了啊，一边一个啊就好了，是不是？我喂公鸡吃菜不？我喂牛。喂牛吃草。吃草。对，喂公鸡吃米。妹妹不愿意了哦，打瞌睡了是吗？我给吃你的。来，让哥哥下来啊。我给小白兔吃萝卜。好，来，爸爸抱。打瞌睡了，妹妹打瞌睡。好，睡吧。捡东西，回去了啊，走吧啊，回家了吧？我拿这个回去。可以啊。妹啊，嘿，回去了啊，回家了。先吃粉啊，吃肉啊。先吃粉。有肉了，你又不吃。妹啊，口水都流了。不想吃是吗？等下那有水果捞，我给你吃哦，你不吃。对呀，那里有水果捞了呢，先吃。那边关着。那你等一下就开了，你吃饱了就开了。吃饱了就开了。快点。先吃饱啊。我的妹妹呀，是我妹妹嘞，是嘞。哎呀，奶奶抱一下啊！哎呦，抱一下，来哥哥。怎么有乒乓球？有乒乓球啊，羽毛球。有声。来，爸爸帮你捡个饭好不好？奶奶去捡个菜瓜子。
去外面剪啊？去发廊剪。也可以啊。剪一个好看一点的，人家读书了。那爸爸剪也好看的啊。你不要剪个锅盖的。不是，我哪里剪锅盖给他？上回不是剪锅盖啊。不相信老爸的技术啊，哦。好怎样？啊？啊？爸爸剪还是去发廊剪？来，爸爸带你去发廊剪。叫伯伯好，安中好，叫伯伯帮你剪啊，好不好？我帅帅的好不好？来坐好，来爸爸帮你拿去。你要拿嘛？哦，放在这里先啊，来，来，坐这里。坐上来啊。你都剪一个帅帅的给我，去读书哦，好不好？帅帅的，去到那个幼儿园里面就有女朋友了哦。来，洗一下啊，躺下来，也是这个。来洗干净一下。洗头而已哦。洗头啊，洗头啊，洗头啊，舒舒服服啊。来洗个，哎，好了，哦，这个怎么？啊，没事，没这里啊。好了，帮你洗，帮他洗个头。好了，好了，来，抱，嘿嘿哈哈，舒服了没有？好了，可以了。现在他老妈都让我帮他剪了，去上学了，不让我，怕我剪的不够好啊。走了啊，到我们家回去了啊。妈妈，我开车了。你开车啊？剪好头发了是吗？你说帅不帅？我看一下，帅不帅？帅帅的啊。哎呦，一身都湿了。对呀。去跟你爸去。来洗个澡。爸爸帮你洗澡，我干净了啊。你这个喊男的，妹妹的啊？你的书包啊，好帅啊！等一下背起来好不好？你去哪啊？过来，你妹妹干。过来看背的好吗？合适吗？先试一下啊。这边，爸爸帮你背啊。我先去玩。啊？我先去找妹妹。哦，妹妹看。哎呀，漂亮的啊，妹妹啊，当妹妹了，爸爸也买啊，妈妈也买啊，好不好？买的喽。啊，这个是阿姨送的啊，背起来看一看。背给妹妹看看。哟，会背多。呀，都会背多哦。背不过来是吗？错了，这样啊，哦对，这样，对啦，这样啊，哦，你漂亮的啊，你妹妹看到了。这个比较合适一点啊，这个扣起来。啊，爸爸解开一点先。解开一点先。啊，这边再解一点，解开一点啊。妹妹呀，哥哥漂亮的哦，那个，呀，你哥哥好漂亮啊，妹妹呀，合适了啊。你妹妹。